今天在全家买了酱包华源浓卡喱，它有海苔盐芝花风味和吉星麻辣风味，我们就两包都来吃看看吧。两包都是160公克大包装，一包售价89元。这周有任选买一送一的活动到礼拜天。我先吃海苔盐芝花风味，外观长这样，可以看到海苔碎末，吃起来感觉它的海苔风味确实有做得比较浓厚。咖喱咖喱这种零食，因为面体比例比较高，不像洋芋片之类的是薄片，所以很容易觉得调味相对偏淡。它加浓一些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。我记得吃吉星麻辣风味，外观可以看到些许橘红色的辣粉，这款我觉得就比较逊色了。第一是辣度只有小辣，第二是它不像胡池屋或乐事的糖心子那种层次比较多的辣味，感觉相对单调。叫吉星真的是浮夸了，只有小心而已，而且不太麻。这两款我觉得还可以，买一送一划算，不要太期待吉星麻辣的话就还不错，蛮适合聚会的。喜欢零食饮料心得，记得按赞订阅分享，也可以留下你的看法哦。大家拜拜啦。